看到黄珊珊的脸书里面讲说，这个计划，这个所谓的计划书不是必要的。如果你标一般的土地，当然不用计划书，反正就是买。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，请注意安全。如果我要做智慧医疗，我标出去，我当然要知道。收到地震速报，慎防强烈摇晃。所以我才把标给你哦，这是资格标，这是绑标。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，请注意安全。你在骗我的。对，而且刚才我在讲那个重点。收到地震速报，慎防强烈摇晃。他们两个几乎是同时发生的吧？是你没有办法解释说，好，如果你要松绑，对不对？但为什么金人保没松绑？金人保还要交计划书，然后你星光金不用，而且两者的溢价率叫做天差地远。所以这一条，我跟各位讲。只要柯文哲有去到星光金，只要柯文哲有去到元大，他保证跑不掉嘛，因为代表第一次带跟第二次带只有2个礼拜，第三次跟第二次带不到2个月。他说好，那议员可不可以给我相关资料，我回去查查看。我就把这个3立的新闻丢给了他，他说他要好好的回去研究一下。所以他跟我讲说，通常银行有可能分式拨款，就是说徐小新的婆婆这一栋房子可能已经没有贷款，但他把这一栋房子拿去借款，但有可能他只能借到1000万，但我分3次给钱，第一次给500，第二次给300，第二次给200。不过设定抵押只会有1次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设定抵押都要手续费，你干嘛没事？如果我一次就可以设定抵押拿1000万的，我设定抵押3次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一笔那个晃哥手上的那个资料拿出来看。他这每一笔啊，都是设定抵押1次啊。9月3号720万设定抵押1次，9月15号450万设定抵押1次，11月26号250万又设定抵押1次，所以他是这个房子标的物设定抵押3次，借了3次款，所以这绝对是异常的。而富邦银行他保守的看待。那我们来看台积电现在我们来看，主要台积电成长的慎防强烈摇晃，就是会在气象署地震速报，就是等 AI 安全。那 AI 这个部分呢，台积电几乎我们现在看 AI 基本上大概3大 AI 的巨头。气象署地第一个巨头当然是 NVIDIA 大概占了90%以上的市场。另外呢，还有 AMD， 气象署地震速报，的 MI 300，这个事实上是第二。第3个是 Intel，Intel 呢最近发表了 Goldie 3了那这3大咖全部都是在台积电下片，也就是说 AI 不落他人田，只落台积电家。所以台积电整个今年要成长21%到25%是毋庸置疑的了不管再怎么样，我们来它都会成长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，你看。我们如果看这个bar chart 来看的话，事实上它今年的成长对比以前来看元月份、2月份、3月份基本上都是创当同期的。自探示威学生更直接就地扎营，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校园成了大型营地。校园挺巴反以情绪高涨，犹太学生开始担心自身安全，人人自危。I've felt like this is not a welcoming environment. I think it's a very difficult time for a lot of Jewish students. 以哈开战来，以色列在加萨的军事行动激起多地挺巴浪潮，示威更烧进美国学校。继18号纽约警察进入哥大逮捕100多名示威者后，校方随后宣布全面改为线上教学，直到9月。I am deeply saddened by what is happening on our campus, she wrote in a statement. These tensions have been exploited and amplified by individuals who are not affiliated with Columbia, who have come to campus to pursue their own agendas. 情况越演越烈，麻省理工学院、纽约大学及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都出现校内扎营示威，警察进入耶鲁大学逮了数十人，纽约大学也有超过150人被捕。美国总统拜登也喊话，谴责一切仇恨行为。I condemn the anti-Semitic protest. I also condemn those who don't understand what's going on with the Palestinians. 以哈战争打了超过半年，挺巴浪潮遍地开花。随着冲突持续，示威恐怕还将持续延烧。民视新闻陈以婷综合报道。
还有东北亚的情势也是相当的紧张。北朝鲜前天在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督导之下，测试了名叫做核子触发的国家核武综合管理系统。那么第一次进行了核反击的演练，发射了超型多管火箭炮，目的是要回应美国跟南韩的联合军事演习。对此，美韩同声谴责。那么南韩军方则认为，平壤当局这回的发射其实也有意在行销武器给俄罗斯。都会面临跟台积电到美国一样的，讲好听叫水土不服，或者文化差异，讲难听就是台湾的那个劳动法令跟劳资关系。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：现在发生有感地震，请注意安全。因为这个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：现在发生有感地震，请注意安全。而是你真的对这产业要有兴趣。只是在台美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：现在发生有感地震，请注意安全。服不服？华视新闻黄美惠、方庆年台报道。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：现在发生有感地震，请注意安全。连撞了3台的汽车跟2辆的机车，其中1名骑士伤势严重，送医抢救后宣告不治。这起车祸发生在下午5点多，当时路口一辆轿车跟2辆机车正在停等红灯，后方这辆自小客车突然往前追撞，造成了1死3伤。死者是70多岁的妇人。那根据警方的调查，肇事的41岁阳性驾驶酒测值高达0.67。初步调查，英国籍男子当时手里拿着3明治、2瓶饮料，掏出1000元大钞准备结账，被一旁的林先生发现，包包里还藏着其他零食，1包糖果和2条巧克力，价值200多元。明明有钱却贪小便宜，不满被劝说，竟动手推人。警方厘清案情后，将该外籍男子以窃盗罪当场逮捕。林先生被推倒，衣服破掉，背部、胸部都有挫伤，验伤提高伤害。模特经纪公司一听到旗下艺人涉及窃案，说怕客户有疑虑，立刻把履历跟帅照片下架，贪小便宜，狼狈落网，甚至丢了工作。记者陈轩、胡伟伦台北采报道。台北慈济医院院内有名黄姓护理师爆料说，在开刀房内，其他的护理师会在病患麻醉期间围观病人私密部位，甚至去拍摄照片。但是检警越追查，就发现了越多不寻常、诡异的地方。黄姓男子不但说不出照片是谁拍的，他的手机里头有将近30张的病患私密照，还有自称呢是同医院护理师出面爆料说，黄姓护理师试用期差点过不了，工作上有脱序的行为哦，要求希望说检警查个真相，还给他们一个公道。影片是哪里来的？穿着白色运动服，双手插口袋，男子一副悠闲自在，根本不像犯法被约谈。黄姓护理师在 PTT 爆料，开刀房里其他护理师偷拍，是你拍的吗？微微摇了一下头，黄姓护理师否认拍了照，但被调查却说不出照片是谁拍的。检警查扣手机跟电脑，发现里头有30多张病患私密照，他这才坦诚部分是自己拍，其他则是同事拍下上传，允许核定。司法人买豪宅，并且最后是用移转公司的方式来移转房地产，是很常见的逃漏税的一个行为。如果说你今天是罚房屋总价这件事情，我相信你会比较有机会去遏制到这个问题。专家也建议加重罚则来遏阻投资行为，不要让当初修法美意打折扣。经新闻陈祥伟、庄子云采访报道。桃园机场停机坪上同一家航空公司飞往不同目的地的2架客机停靠在一起，接驳车司机在乘客上车后通通送往同一个航班。接驳车上没有明确标示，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，前面的人上了哪架飞机就跟着上哪架，才会造成同一架飞机出现2批乘客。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，将乘客送往正确的飞机上。地震速报，慎防剧烈摇晃。中央气象局地震速报，请注意安全。看到死亡就会上去。桃勤公司道歉声明，将立即对接驳